大家好，这一节呢，我们接着讲图样的创建以及工具箱的工具使用。那么前面呢，我们讲了图样的一些工具的使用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接着讲。说前面讲到了贝塞尔，那么贝塞尔呢，大家都可能会比较熟悉这个工具。在 Photoshop 里面呢，它贝塞尔叫做钢笔工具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叫做贝塞尔工具。那么我们还绘制一个弧线、弧形。那么弧形的绘制，点击，然后拖动，然后这个时候呢是个圆，然后松开鼠标，然后进行切角，然后我们的角度呢进行控制，进行移动鼠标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它将会生成一段弧线。我们再绘制一根，拖动鼠标移动，松开鼠标，然后进行移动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它有个弧度，那我们进行点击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它就确定了。这个时候可以确定一根弧线。那么我们所绘制的图源呢，那么它都可以进行填充的，填充颜色，或者是说边框颜色进行切换，点击红色、黄色、绿色。那么这就是我们的边框颜色切换。那么如果你要进行填充为色块的话，那么我们把这下面这个歌实心打上，那么这个时候呢将会是实心的。那么我们可以再选中这个图源，那么我们再进行填充其他颜色，蓝色、红色、黄色、绿色等等，都可以改变它的色块颜色啊。那么这就是我们的实心填充。那么如果你对一个图形这个图源，那么要进行旋转等等一些操作的话呢，那么我们可以前面有几个工具，有旋转工具，选中点击旋转工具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进行自由旋转，按住鼠标进行移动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可以自由的旋转，比如说我要旋转这段弧形，那么我要切换到选择工具，先选中它，然后再进行旋转，然后移到它控制柄边上，然后进行旋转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都可以旋转。那么如果你是一个五角星的话，那么也同样可以旋转。然后五角星的话，同样可以填充等等。那么我们主要有选择工具。那么如果你是一个贝塞尔图样的话，那么这是贝塞尔图样化，那么我们可以进行节点编辑。比如说选择它控制柄，减掉它的控制点，然后呢，我们再可以进行编辑，按住 Ctrl 键进行控制柄编辑，进行点击。这个时候按住 Ctrl 键点击它的节点，然后进行节点的移动，按住 Ctrl 键选择它的控制柄，可以改变它控制柄的所在的曲线段，然后进行移动。这就是我们的节点编辑工具。那么它主要编辑一些贝塞尔所绘制出来的图源。还特别强调一下，该软件没有路径的概念，不像 Photoshop 一样有路径的概念，它就是图源。那么这就是节点的编辑以及选择工具以及旋转工具的使用。那么后面呢，我们还有工具箱有一个字
那么我们同样需要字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输入文字，比如说点击字的工具，然后在这里呢出现一个字体对话框，在字体对话框里面呢，我们输入我们想要的字，比如说招牌里面有大酒店3个字等等，那么我们先选择，那么我们呢可以进行选择一些字体啊，那么这边的文字预览呢就会随字体的类型而改变。那么我们选择黑体，这边是改变大小、粗体啊。那么我们会选择颜色的字体的颜色啊。那么确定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这个面板呢将会出现一个刚才打的几个字，选择工具，选中我们的字进行移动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它是全组的，那么我们不可以分散它，就算有分散命令也不能解散。那么这时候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要把这几个字分散，那么我们重新输入，然后我们重新输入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可以有一个工具，我们还是选择黑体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选择这个分散啊，选择分散命令，这个勾打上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字体就可以分散出来了。比如说选中移动，选中移动，选中移动。那么同样文字可以改变它的颜色，如果我们同样可以把这个实心勾去掉的话，同样它是一个边框的颜色。那么这就是我们的文字。那么文字的话呢，可以进行群组，重新的群组啊。我们这里讲到了群组，那么它就进行群组了啊。然后再进行解散，选中以后进行解散。同样，我们可以将文字放在最顶层。比如说我们有一个竖排招牌，文字是在最顶层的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文字要单独的一层，选择剪贴，然后新建图层，点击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粘贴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一层里面只有文字这几个图源，那么第一层呢包含着这些东西，这就是图层的管理啊。这就是我们这一节讲的内容。